谁没良心了？你闭嘴吧你！你仗着徐姐喜欢你，你就紧着欺负她，你还说自己有良心？谁让她喜欢我的？她凭什么喜欢华伟林？我都好长时间没去白小镇了，好不容易快忘了，你又疼我妖眼。 是，你是好长时间不去霸下镇了，那你这段时间折磨了多少人啊？动不动就发脾气，一句话不对付就炸锅，弄得人憎鬼嫌，狗不理，也就人家徐杰能忍你。人家心情不好吗？谁在乎啊？除了我跟徐杰，谁在乎你心情好不好啊？ 华伟林都把你忘了，都跟别人好了，你还污名三道的，你贱不贱呐？讨厌！我就是想让你清醒点儿。华伟林跟你已经翻篇了，现在最在意你的人是徐杰，你可以不喜欢他，但你别欺负他。你闷着良心想想，谁还能像他那样，自己喜欢的女人出去钓别的男人，他还出钱出力？ 谢谢。沈宇，我想你是记得我的。黄丹丹，我很不想给你写这封信，但是我没办法，可能就是天意吧。 华伟林最终还是发现了你来过，仅仅是因为一个旧的已经失去了弹性的护腕。我不想揣测那是你的小心机还是无意，我只是没想到看见那个护腕之后，他的反应会那么强烈。他要来找你，他说如果你没找过他就没事儿，但你找过他却一个人回去，你心里一定会很痛。 他害怕你心痛，我觉得他是疯了。他专业课考了第四名，文化课也过了，中央美院他稳上的，可他却改填志愿，报了美术专科学校一个中专，就因为跟你的学校在一个城市。他已经走了，我拦不住他，所以才给你写了这封信。 求你别让他这么做。我想只有你能够阻止他，如果你愿意的话。最后，我想告诉你，我能明白为什么之前问到他的女朋友，他会说另一个名字。因为你和对你的感情，他在珍藏，所以不愿意随口提及。知道我怎么想吗？ 你们的感情很虚幻，但却能诱惑你们做出任何的疯狂举动。陈宇，陈宇。 欢迎我过去。你能不能理性一点啊？美院第四名，黄丹丹都告诉我了。谁让我晚你一年啊？不是，那有什么关系呢？你毕业了，我还在上学呢，多没面子啊！
每分只要上两年。你大四的时候我已经在工作了，你毕业的时候我已经攒了一年钱，以后还得一起生活，不都得花钱吗？笨死，美院在北京，美专在你学校对面，你说我选哪一个？你可以不回来的。本来不应该，但是我不想再和你分开了。哭什么呀？哭什么呀？哭什么呀？你太丑了。可以揭谜底了，他不是华为林的，本来是不想要的，可是你让我打掉，我就得生下他。今天也是自己喂的奶啊？不知道，反正没让我冲奶粉。毕竟是自己肚子里出来的。说心里话，这晨晨没出生之前，我都不知道将来这事儿怎么面对。真跟孩子见了面了，一把屎一把尿的忙着，慢慢的。我想明白了，这都围着孩子转的，时间长了，之间的戾气慢慢的淡了，没准是好事儿。干什么去啊？嘘，小点声，我是顾书记的司机。什么老脸？我说你放手行吗？
那是顾书记他女儿，我在帮顾书记保护她呢。啊，工作证。顾书记治一治。你知道什么呀？这又奇怪了，这是保护吗？啊，这不监视吗？你说这姑娘动我啥啊？除了拜个官架子之外，你现在还会什么呀？哪天过去开会，告诉她怎么教育闺女。哎呀，行了，别管那闲事了，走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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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喂，顾书记，我正找您呢。老沈，这个我对您这个教育孩子这个事儿啊，我要提出有严肃的批评。好啊，说吧。没事，老刘找我谈事儿呢，不是外人，说你的。你说您挺大一领导，哪儿都好，你说怎么对教育孩子这事儿上怎么那么方法那么拙劣呢？你说顾小薇是您闺女，她不是敌对势力，是吧？她再混，你也不能派人监视她，是吧？这效果能好吗？这不是越来越激化矛盾吗？老沈，我这还有事儿。你那个意见，我考虑考虑，好吧？啊，那老刘总，那个老刘，那个，哎，顾，他老婆又不高兴了。什么态度啊？这什么态度？我还没说完呢，我还没告诉他这个教育孩子的体会呢。吵啊！怎么了，玲玲？你说我。暗地里派人跟着小薇不好吗？你是怕那些人骚扰她？我是怕小薇知道了，别再跟老沈一样有什么误解了。小薇现在有了孩子了，心境也稳了，别再为了这个误解又走了极端了，我是真怕呀。可那些人……没事了，小陈说那些人那次之后再没有出现过。我给小陈打电话，不跟了。再说人小陈啊，也没有义务帮咱们家私事。宝宝别哭，妈妈也舍不得你，但妈妈必须出去弥补犯下的错误。爸妈，我走了，孩子就交给你们了。你们忘掉我这个不孝女吧，我必须自己面对未来。想起你，在这空空房间里，思念太细，在我们曾经的梦里，来不及说我爱你，却不得不分离，心痛到无法呼吸，只因你，竟然会莫名爱上你。在这茫茫人海里，
难道是天意让我能再次遇见你？只要是车辆段上班的人，我就问，挨个问，问到你妈妈的电话，她告诉我你在这儿，害你的我都赔了，仇我也替你报了，用我自己赔了就不欠你的了，就有新面貌了，就敢找你了。生命里你一扎根在我心里，怕你孤单，怕你委屈，我凭什么让你这样啊？时间会拉远我们距离，相识不易，相爱不易，你为何要逃避？多希望就这样紧抱着你，让你听到我一颗心只为你跳不停，你是否会珍惜？你打死也不回家过暑假了是吧？我是个追求优秀的人，我要学习。屁，你是想搅屎吧？你愿意等华伟林可以，可问题是你不回，弄得徐姐也不回了，你觉得你们仨留一块合适吗？你就想看着他俩为你打一暑假是吧？我留下来是为了华伟林，徐姐又不是心里不清楚。他还觉得华伟林心里该清楚呢。你不回家可以，但你得把话跟徐杰说清楚。哎呀，行了行了行了，我的事情你可不可以不要管啊？那我问你，你是怎么忽悠家里的？社会实践。你死定了。叶小丽干嘛？我给你爸打电话，我把你所有的事儿都告诉他，你就等死吧，你让开。徐姐，看到这封信你就会明白我的心情了。我们之间是阴差阳错，徐姐，请你原谅我，我只能选择华伟林，因为我爱的人真的是华伟林。对不起。真玉，干什么？顾小薇，你凭什么？你凭什么老在这种时候骂我？沈玉，你凭什么？沈玉，他趁人之危，没有好心，你知不知道？没有权利骂他。你知道他有多辛苦吗？我们分手吧。华伟林，陪你一起到老，就算是别人再好，我都不想拥抱。曾经以为天荒地老，结局在劫难逃，是我把爱想得太好，还是你的爱太不可靠，我已无可救药。你确定你要应聘公关吗？确定啊。你确定你知道夜总会公关是什么意思吗？我当然知道，我看过电视剧《公关小姐》的，搞宣传策划活动，帮宾客解决问题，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工作，所以我特别向往。
就是为人民服务的嘛。我确定，你绝不是这儿想要的公关小姐。姑娘，求职是吧？找工作是吗？这就对了。在这个求职与招工双向迫不及待的时代，选择就是这么简单。这是我的名片。红酒代理，代理什么意思啊？这是我的、你的以及所有迫不及待想挣钱的人最容易上手的一份事业。说白了，你这个工作就是卖酒，他从外头往酒吧运酒，你在酒吧里头卖酒，你卖一瓶酒，你赚一份钱，他拿大头，你拿小头，所以最重要的是脑子得清晰，就说你喝到不省人事。你必须得记住你具体卖了多少瓶酒。曹操不，因为这种工作是当天卖酒当天结账，如果你记不住你卖了多少酒，他结账的时候肯定下给他，能多给吗？不可能，肯定少给你，亏了。我怎么可能会喝到不省人事呢？因为你想，你这个工作是一种福利，你经常跟客人一起喝酒，他们买单，你喝一瓶酒等于你卖了一瓶酒，赚了一份钱，越能喝越能买越能赚。你中文说的真好。我一天也就两个小时清醒，就能喝到这份上，脑子好。你是这酒吧的老板？曹操，曹操，送货的到了，帮着搬一下。那就是个美国流浪汉、酒鬼、破落户，这位才是酒吧老板索哥。索哥，你卖淫吗？坐下。是个没危险的，想在这儿干，有些话我得嘱咐在前面，你听好了，这绝对不是人干的活，所以想挣钱就别把自己当人。所以听好了，姑娘，一瓶酒，一份钱，在这里只有这个是真实的。
么了？少给了5块。不会吧？都在这儿呢，一共45，少了5块。你说说。谢谢。送你个礼物。什么呀？喜欢吗？你疯了呀，这很贵啊。谁让我找了那么一份好工作呢？怎么谢我？算了算了，反正你当不当我是你女朋友无所谓，我当真就行了。叫他干什么呀？他又喝多了。我想让他帮忙。哼，真新鲜啊！这地球上居然还有人找他帮忙。我想给家里头写信，告诉他们我很好。可是我不能暴露我在哪儿，所以得有个人帮我到不同的地方寄信。邮戳不一样，他们就没法找我。难怪会想到流浪汉。不过很抱歉，以我这免费供酒，他哪儿都不会去。那还有没有？酒吧里每天这么多外地人，只要你处得好，也就是个举手之劳。不懂？有没有人帮你，得看你够不够人帮。我就喝一瓶，你们喝多少，我跟多少。大哥，这抬你上站呗。我说妹妹，你可真会做生意，这喝多喝少还不都是我买的？哟，您这是不高兴了吗？那还是算了吧，我不让你破费了。哎，别，喝啊，都卯了劲儿的喝，今儿晚上都我的，坐。那咱们来两打，四打，四打，来，来，喝着喝着，干了。好酒量，妹妹。听人说你还是一大学生。啊，体院的。勤工俭学，在这儿能赚几个钱？紧着点花呗。要不跟着哥哥，我一个月给你3000。3000块？什么工作呀？妹妹，你逗我呢吧？
跟着哥哥还能让你工作？我包你。洗手间干什么了？漫这股二姨显的味儿，报警，赶紧报警，主动报警算自首。我这个人吧，天生胆小，见了警察叔叔就哆嗦，该说不该说的都往外说，没出息。行，你丫有种，你丫给我等着，等着。大哥，大哥，大哥，没事。下手够狠的，对不起，给你添麻烦了。怎么，酒不卖了？还让我进厂？旁边胡同井里头是员工宿舍，暂时搬那儿住吧。干嘛？怕人报复你。有几个员工住着，还有个照应。你是好人，我也就没想到，你真的是屁事儿不懂。以后碰上这样的事儿，嘻哈一笑，打岔就过去了。不是每回都这么好运的。既然要住员工宿舍，那就不是暂时的。随你。我要单间。真把自个儿当人物了。我有男朋友的。有男朋友你讹我？好人做到底呗。你就是个蹬鼻子上脸的货。北林，单位给了我一间宿舍，那就不用再租房了。回头我让房东把租金退给我点儿。什么时候搬？我帮你收拾。我想让你跟我一起住。我从家里出来了，我一个人，我不想永远都一个人。我是过来找你的。就想陪着你，但我们别出一些，我们没再谈恋爱。你是不是还想着沈玉？凭什么呀？凭什么我巴巴的过来找你，你还想着他？来，干杯。
你好像不开心哦。没有。我们黑不黑有点点懵啦。没有，还行。那我们多买点酒，喝嗨起来。对呀，嗨起来嘛。反正事情也谈完了，再买两打好不好？两打。两打。我们主要是看你开心啊，所以大家要一起嗨哦。没有问题，你喝多少我喝多少，你们喊停我就停。哎，这个妹妹好有意思啦。干杯。天，咱们换瓶喝吧。好，来来来来来来，喝喝喝喝喝。哎，二位老板，算我一个呗。这位先生是，他，我是他男朋友，就这样。我这个人吧，馋酒又没钱，所以老跟着他后头蹭。不过呢，我也不是白喝。如果二位老板不介意，我给你们一个人画一张速写，画得不好呢，就当成玩杯。啊，不是的，他画得很好的。好啊好啊，大家一起玩嘛，够嗨就可以了。来来来，好好好好好好，来来来来来，好。那个，咱们啊，一起玩一起玩，咱们挨个挨个来。好，我手特别快啊。来来来来来，喝喝喝，一定要嗨起来哦。来来来，变成了习惯，一个人的孤单在没有你的夜晚泛滥。当爱变成了牵绊，一个人的勇敢，你是否会变得优柔寡断？为了爱付出，为了爱一直在等待，多想在你身边感受你的幸福，就这样我也一定会幸福。那幸福有多甜，那幸福有多遥远，那个人是否会就在我们的身边，是否只要转身就能够看见，属于我的幸福就在眼前。那幸福有多甜，那幸福有多遥远，那个人是否会就在去看四季交替的变幻，看那幸福就在我眼前，你就在眼前。今天是我最开心的一天。哎哎哎！这儿。爱表啊，笑。哎哎呀，别兴奋了，睡吧。我帮你脱鞋。